几个了？多少杯妹妹？刚才回来哟。外出跟我道歉啊。啊，还没跑路，还没。哪一天跑路？我还穿呢，我都快走了呢，还穿着它，不好意思呀。擦了擦了，该见面了。在哪个香港巴士站啊？穿的话不都像小查某的毛穿卡？好像快。那我没来外，那你我没来外出吗？我爹给我倒闭了吗？啊，你没来啊？小作业吗？弄好。OK 啦。哇，还提示个。